修行要在生活当中修啊，离开生活到哪里修啊？山上挖个洞去那里修，修个十年二十年，一下山马上就没火了，贪嗔痴慢去了，不行啊。真正修行红尘里的修啊，啊，火中的莲花才可贵呀，水里莲花不稀奇啊。啊，烈火当中，这就是现在的社会，烈火，在这个里头不燃住。啊，保持你的清净平等，这个功力超过古人，因为古人诱惑没这么大。啊，那个火不旺，现在的火非常旺，越旺越殊胜。啊，古佛也佩服你，你经过这样的锻炼，阿僧他们不行的。啊，在五欲红尘里头锻炼，啊，练到什么？练到样样都不沾染，你就通过了。啊，顺境里面没有贪念，啊，顺境善运没有贪念，逆境里面逆境恶缘没有嗔恨，这叫修行。啊，念经念佛，每一天磕头，算不算修行？不见得。啊，真正修行，无欲七情无欲，看破了，不再沾染了。啊，跟大家在一起有说有笑，啊，有欢乐也有悲哀，那是什么？恒顺众生。如果不恒顺，佛不能修，都修成木头了。都没有感情，木头了。啊，佛菩萨，你看他有情有义，啊，他把这个世间法做得那么圆满，心底干干净净，一尘不染呐。这叫佛真法了。啊，这叫真正修行呐。所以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就关键就在这个词。那人在世间的时候，他在世间迷啊，佛跟众生就这两个差别嘛。佛不离世间就世人不离世间迷啊，迷在里头起心动念分别之处啊，绝了，不起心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。这叫极乐世界。啊，极乐世界有乐，没有烦恼啊。没有习气，没有分别执着。